嚟到最后一集啦，一定会令你哋有一个超乎你嘅想象力嘅游轮之旅。呢度就系一个游轮嘅 map， 师傅，可唔可以帮一下 ？My pleasure。跟住我希望你非常公平地随意画一个圈就答 OK。其他人合埋你啲眼，我都好 OK。准备好未啊？准备好。OK，come on。OK 未 ？OK。跟住好重要，我唔睇三个字就答。睇一下你圈的呢个地方，记住呢个地方。呢一艘游轮净重大概150,000吨，一共有18层楼咁高，上面有超过70个场所，1600间房。而家蔡思贝就要喺呢张游轮嘅蓝图上面，喺完全睇唔到嘅情况底下，随机咁样用笔圈一个位出嚟，然后佢哋三个就要记住呢个地方啦。跟住崇明就要估下呢个地方究竟喺边度。哇，听我都不可思议啊！呢度咧就系有一个 present， 但系唔系而家打开，收围签上你的名，银行嘅签名。崇明要求三位嘉宾喺呢个大嘅粉红色信封上面签名。呢个信封用嚟做咩嘅咧？跟住我会估一下，头先三位拣啲系边个位置啊？我真系唔知道，你头先冇睇嘛？我真系冇睇。点解你唔提？因为我故意不看。我想打你，我都想打你，你俾我企佢隔篱咯。但佢有可能讲大话。师傅，先啦，系咪呢度？望住我哋噶，系咪呢度？唔系。喺这里，喺这里，系咪呢度？唔系。系咪呢度？唔系。OK。唔系。是不是这里？不是。OK。你望这里的时候，眼神调咗去那边先，你想逃避这个答案？有可能。冇可能。经过一轮读心，崇明已经由他们的表情看出破绽，用了排除法将冇可能的地方打了交叉，到最后只是剩下4个地方，包括星座戏院、休闲阁、中旅阁和保龄球场。到底崇明之后会用咩方法找出答案呢？而家就有4个地方，我觉得有可能。但系我而家唔敢肯定，跟住我一起去睇下。好，行过去先。啊，嚟到呢度中旅阁啦，老师会唔会就系佢哋拣嘅地方呢？试一下先，三位同样都打我唔系就得。头先你哋三位拣啲位置系唔系？呢度唔系，系咪呢度？唔系，真系唔系？唔系。OK 啦。其实崇明除咗要估地点之外，仲准备咗好多读心游戏同佢哋玩噶。就连边个有得玩游戏，崇明都要用估数字嘅方法去决定。崇明首先喺卡上面写咗1个2位数字。OK。康乐文、蔡思贝同埋陈晓华，每个人都要随心咁讲一个号码出嚟，睇下边个嘅数字最接近卡上面嘅号码。听我讲话一段说话，你只接个啲数字就得。OK， 22、33、66、88。OK， 你接个出嚟呢一个数字，两位数系咩嘢？88。OK。同样。12、35、67、89、10、12、13、14、15 ，OK， 一个两位数可以系55，亦都可以系68、86 ，OK， 你知直觉出嚟啲数字系咩嘢？15。OK， 15。识计数啊！听咗好多数字啊！听到好多数字 ，OK， 唔使计嘅呢个系。最后一位，佢拣啲系88，系咪？你拣啲系15，系咪？最后一个数字你可以拣佢啲资金啲数字。亦都可以打過佢嘅數字，88同10。19。OK。俾大家睇下。睇睇好。呢個數字係。哦，原來卡上面嘅數字係16，而陳曉華講咗15，所以佢就有得玩第一個遊戲啦。